酷暑中没有空调 WiFi 西瓜，军人这样过暑假。闽南八月，骄阳似火。近日，第73集团军某旅在火热的练兵时节，配合野外训练锤炼官兵实战化本领，磨练血性胆气。没有空调 WiFi 西瓜，没有啤酒烧烤小龙虾，有的是火辣的练兵热潮，昂扬的青春斗志，陈兵耿新疆。